大家好呀，我是花猪，本期来详细说说妮露的这些问题，希望对想抽妮露的朋友有帮助。先祝所有点赞的朋友出角色，祝所有投币的朋友出角色和专武，祝所有三连的朋友直接满命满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首先，妮露的核心技能是元素战技，需要使用技能后不停的按技能，直到出水环为止。元素爆发则是群体水元素伤害。妮露的伤害核心是这两个天赋，需要队伍里都是水系和草系才能发挥威力，而妮露需要的属性是生命优先，然后精通。接着请大家看一下，有妮露技能和没妮露技能下，草种子的爆炸时间和伤害，看完就明白妮露的技能是怎么回事了。武器圣显之药最好，林克和新人朋友可以用铁锋刺、暗铁剑。妮露一命增加水环时间，二命降低敌人抗性，四命没什么亮点，六命妮露变成水伤主 C。 这里推荐林克和月卡朋友抽个灵命就行了，打深渊完全足够用了。妮露的队伍养成是整个原神里最便宜、最亲民、最容易成型的，新人可以选择上面的队伍，有条件的朋友可以选下面的。不过推荐新人把妮露和草神分开带队，这样你就有了两支可以打深渊的队伍，更加经济实用。至于妮露的玩法和伤害，开场妮露放元素战技，然后切草系角色挂草，接着切水系奶妈战场，好吧已经打完了。不过也有针对妮露绽放队的敌人，就是冰系护盾怪和草系抗性怪，打深渊遇到他们会非常难受，所以千万别用妮露打这些怪。这是我对妮露的评价，总之他是非常值得新人朋友抽取的角色，当然没草神的优先抽草神。最后祝所有点赞投币三连关注的朋友都能抽到想要的角色和武器，我每天都会分享各种游戏资讯、原石福利、攻略教学，大家不妨点个关注，以免错过哦。